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红色是什么？眼珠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煎蛋果冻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米奇棒棒糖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骰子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曲曲蛋。里边有一个奥特曼贴画。粉色小哨子，还有一个小糖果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吃眼珠糖，超级飞侠奶酪棒，眼珠棒棒糖。大舌头糖，大舌头果冻。今天吃这些糖果，先吃小蘑菇糖，佩奇棒棒糖，哪吒奶酪棒。果酪棒，先吃葡萄味儿、芒果味儿、桃子味儿、摇摇鸡糖果。